这，我找着了。哦，那是哪儿呀？对，这，在下面。对。发现天鹅了，我们去找它吧。它现在又找到了一个合适的栖息地，那边的水质更好，草更茂盛。今年最珍贵的就是疣鼻天鹅在这里繁育出了7只小宝宝。有没有天鹅？有，看到了吧？啊，它今天早晨过来的。它在它的园子里游玩呀。今天逛西园，明天逛东园。哦，在这湖心岛上了。每天过来芳草湖这边骑车，锻炼身体，带过看看这边水鸟，这边空气也好嘛。然后从这个天鹅开始孵化开始，我就开始关注它们，因为冬天时候也经常过来嘛。过来我就觉得这个天鹅那么美，那么好，给我们这边伊犁带来这么美的一个风景吧。第一次在我们这孵化，小天鹅我还是第一次见，看到天鹅，反正我自己感觉内心特别愉悦，特别高兴。伊宁市伊犁河野生动物资源非常丰富。根据2020年伊宁伊犁河国家湿地公园本址调查数据显示，伊宁伊犁河国家湿地公园内一共有151种鸟类。随着生态环境越来越好，这边的野生动物鸟类在这儿安家的也越来越多，吸引了全国各地的很多游客以及摄影师来这儿拍照打卡。我拍鸟拍了10几20年了，以前拍风光呢，拍人像，最后现在就改拍鸟类了。因为对这个生态环境的保护啊，对这个生物多样性的关注啊，慢慢重点偏移到这边来了。地球是多元的生态体系，光有人类是不行的，鸟是人类的朋友。跟鸟代表着回归自然，让心情更放松。只要环境好了，各种鸟就来了。你环境不好，你想拍也拍不到，你想看也看不到。所以说，首先的要点是把它保护好。